台独前辈郭宽敏一世人拢为建设台湾伫咧走庄，伊上界大的愿望就是制定属于台湾本土的宪法。面对少年人，伊也提出伊上界大的愿望。台湾将来是台湾人家己统治咱家己台湾。我知影改宪法、新宪法真困难啦。台湾的社会已经有这款的这个共识嘛。所以我一定推动这个新宪法。白色的头毛、白色的西装，配一副简单的目镜，讲话雅气，这是台独志士郭宽敏予人上深的印象。1926年出世伫中华鹿港的伊，本地只是一个伫日本读册、做生意的普通人。自从1964年裴明敏因为发表台湾自救宣言，轰掠去了后，迄当阵30多岁的伊，就决心要投入台湾独立的运动。伊陆续成立抢救台湾行动联盟、新台湾国策智库。台湾制宪基金会甲台湾新宪联合阵线，一切的付出拢是为着要建设台湾，成做一个伫国际上有地位的正式国家。面对民进党执政了后对制宪的处理态度，伊甚至主动提出要辞总统府的主席，来表达伊对台湾建国的决心。政府我要修宪呢，我要制宪呢，所以意见无相，台湾的共识啊，是要做一个正常的国家嘛？你敢看无呢？你讲唔知影呢？郭宽敏捌讲过，老爸有交代，厝内有钱是台湾人暂时寄的，总有一天爱将钱献予台湾。所以台湾需要啥，做会到的我就来做，变作是伊一世人的信念。伊认为台湾人就是这个土地的主人，为了推广本土文化，伊特别举办小说创作比赛，招有志人士做伙写台湾。我们台湾的那个历史小说的主人呐，不是什么伟大的人，每一个人身后在这个土地上，都是历史小说的主人啊。人生的舞台已经落幕，郭宽敏认为上台落台拢是表演的一部分。表演结束了后，上重要的是提悬台湾的国家意识。我是希望咱的少年对家己的国家做一个国民的意识，唔通忘记，照恁的正义感做恁的行动，无必要去考虑什么嘢，对你的良心会当过的代志，你来做。记者麦尚英、林玉凯台北报道。